全场一起哦！你是我最爱的宝贝，很棒！给自己掌声加尖叫声！刚刚都是我的声音，你们称我叫宝贝两个字吗？你是我最爱的，很幸福。 是三年花的暗暝，当夜来春暖就有你的空气，不惊过人潮，笑阮这热情，爱你的心会停止。来咯，双手举高，给我做你小小的温暖的棉被，为你看世冬天。 白花，今日受风吹，伊两年归地，因为你是我的一切，给我做你小小的温暖的棉被，日日夜夜为你的情如花，一份爱的代价，爱你今生今世。 你是我最爱的。好，还有一次机会啊！我做你小小的温暖的棉被，为你看做冬天的稀白花。今日受风吹，夜日两面归暝，因为你是我的一切。我做你小小的。 的棉被，日日夜夜为你的情如花，一份爱的代价，爱你今生今世。来，你是我最爱的，好感人哦！给自己掌声。谢谢所有幸福的人。 66对，空姐高一样。台下的朋友，是不是给台上的我们年轻人掌声一下呢？好，我们有请我们的傅凯跟我们带来这首好听的歌曲，可不可以跟我们66对新人合照？大合照一下。你说啊，你有在舞台上面唱歌这么多新人过吗？只有一对。也应该对不对？今天后来你要站 C 位。 我就比个爱心好了，比个小爱心，宝贝的爱心，小宝贝，小爱心 ，OK 吗？我帮我拿麦克风啦。真的呢，我们南哥真的非常用心哦，邀请到想要接吻你们就接吻，因为我觉得这个画面很难得。不好意思哦。指定动作接吻，好，两两相对一下，你不要比爱心，两两相对一下。我们希望呢促成66对来摇小亲亲小宝贝，好不好？好，来准备哦。哎，许富凯，你太可爱了吧！66对在亲，然后你一个人看前面。 你会有点孤单。对呀，想象对象好。好，我们喊3、2、1，来亲下去。维持3秒，3、2、1，谢谢。谢谢我们66对新人，我们也请我们的新人呢，可以在我们的后区这边来休息整装一下下。谢谢你们，引导一下好吗？谢谢。哇，很酷哎。 第一次，而且要跟我们的傅凯分享一下，因为今年是我们的南科元庆啊，我们每一年的生日都会同时来举办我们的集团结婚。今年第一届66对上这堂，66对，超酷的。我跟你讲，你们找我来就对了。哎呦，因为我从小就是唱婚宴起家的。哎呦，真的。然后我爸爸妈妈呢做了10几对的媒人。哎呦，对，所以呢，我觉得今天这种感觉似曾相识。你就是丘比特嘛，对不对？你也太可爱了吧！其实我们今天呢，真的除了我们在舞台上方有这么多活动，大家其实放眼望去，我们还有园游会，所以说不定那个单身来的走一走，哎，撞到向左走向右走的爱情就来了。所以我跟你讲，园区呢要多增设一什么，你知道吗？什么东西？你说？月老庙。哎，你说方便？对，求姻缘。我就可能来这边逛一逛，然后去看一下，然后就看对眼了。对，这个就不要跑太远，园区内我们自己设一个，局长可以吗？我跟你讲，因为呢，月老有时候会老花，你要顺便给他一副眼镜。你太可
好，我们设想周到，当然希望让每一个人都可以有情人终成眷属，对不对？是的。那这个呢，今天呢，除了刚刚带来这首甜蜜蜜的歌曲，今天要多唱几首，而且我们刚刚其实还在聊啦，就说这个婚礼啊，放歌真的很重要。是。有的时候你如果没有仔细看那个歌词可能会有陷阱题，所以今天你每一首歌都有精挑细选想了很久。对，今天我怎么样？来的时候呢，想说怎么找那一首歌，因为当时我在2、3年前呢出了一张专辑，对，然后呢里头有写，我自己写了一个歌词，是，然后呢是写给我爸爸妈妈的，对，然后呢，中间那个桥段刚好就是有那个婚嫁的那个八音的那个音乐，就说没有写，那我想说我来清唱一段来。哎呦，是这个是临时加码的各位，这时候应该要掌声来一下吧。这首歌叫做《我的世界只有你》。哎呦，我的世界只有你，敢是红线牵到底，是生命来保庇，也是天公相创治，予你做我今生的知己。谢谢。掌声鼓励！天哪，你真的人很好我没有 cue 你加码，怕你赶行程，你自己说要清场不是嘛，我们来参加这么欢乐的场合的地方，我觉得是要大家宾至如归嘛。真的，我们是婚礼歌手啊。你很可爱呢所以今天呢，刚刚清唱的这一首也很适合在婚礼来播放的歌曲。紧接着带来哪一首作品？我接下来什么？你都唱袂去啦，伤侪条歌。伤侪条歌就是要唱啊，我们在这唱对吧？对，来。都来一首很特别的歌，是我只在乎你。把时间交给我们的学歌团。跟家人一起唱。是在哪里？日子过得怎么样？人生是否要珍惜？也许有时候依然过着平凡的日子，不知道会不会也有爱情甜如蜜。任时光匆匆来去，我只在乎你。心甘情愿感染你的气息，人生几何能够得到知己？失去生命的力量也不可惜，所以我求求你，别让我离开你，除了你。丝情意。这一首歌呢，它的原版是日文的，来唱一下。你是我爱的爱最大，我的希望那里是最大的胸怀。変だけど誰かを愛し普通の暮らし是个爱的说法。唱国语了。任时光它总流去，我只在乎你，心甘情愿感染你的气息，人生几何失去生命的力量也不可惜，所以我求求你，别让我离开你，除了你我不能感到一丝丝情意。你们可以大声的唱吗？来喽！
一些朋友们，大家今天开心吗？你不要安可，我准备很多首。我跟你说喊安可，然后刚刚你在唱啊，唱得很大声的，就是我们局长了。真的假的？对啊，前面那一个局长还要人时光。是你接下来2首都跟你唱好了。就准备麦克拿下去呢。我要多嘴。站长今天来到我们南科园区，然后还有集团节目，对我来讲呢，这是个很难得的机会。那很谢谢局长还有我们现场长官的邀请。那希望呢，我们今天66队的新人呢，赶快来增产报国一下，好不好？对。跟我公司一起听啊，包。对啊，大家有一直努力的鼓励大家生产，红包我是不知啦。红包唔知哦，得看局长的诚意。大包诶，大包诶。好，后边那个我们新人有听到哦，有，金色啊，我们有录影存证。好，接下来呢，我要唱第3首歌呢，也是邓丽君小姐的歌，那我之前有翻唱她的一首叫做《千言万语》，那这一首歌呢，我把它改编成台语版的，我们来听看看，听一下《千言万语》。那个你的经纪人说你又记错了。我记错了。是提供跳拱人，对不起。我知道你今天想要在我们南科办演唱会，对不对？我爱许富凯。好了，提供跳拱人，我开始。刚想听公标，今天给这么好的一个天气，我们是不是给听公标一个掌声呢？会唱的一起唱的。感情无必要假扮，阮是做平平凡凡，爱是生的希望，有该一就永远，缘分无必要操烦，无轻声别人的爱。爱不完的世界，阮用真心来相等。等有一天我心所爱的人，我愿永远为你爱到，就是希望讲的。相信这摆我无看到人，人无需要比较，爱是你的可能。我来陪到老，相信天公一定，相信幸福一定会后予咱。爱不是一场梦，只要有你疼痛，会当予我。变成世界上水的人，有感觉家己足水的，有无？有家己一个花车较大只。耶！小心哦，前面有水池哦，想要遇水才发跳下去了。感情无必要打扮，阮是做平平凡凡。爱是生的希望，有代志就永远，缘分无必要操烦，无轻声别人的爱，爱不完的世界，阮用真心来相等。今天好有活力。我心所爱的人，我
天公公的听讲人，相信一摆去我无碰着人，人无需要比较，爱是甜蜜苦恼。我来陪你到老，相信天公一定，相信幸福一定会留予人。爱不是一场梦，只要有你听，会当予我一场，变成世界上最的人。给自己掌声加尖叫声！谢谢你们，谢谢。什么？爱你啦，在跟你告白啦。爱我？因为我现在硬要来一下话外音，好不好？因为为了以防可爱的许富凯先生又记错歌名，我要直接破题。第4首歌叫做《天地爱的心》，另外叫做你对啦。谢谢啊，谢谢谢谢，好用心，我们给菲菲一个掌声好不好？耶！我也是富凯的粉丝。谢谢。哦，太棒了！好了，既然歌名都讲了，那就再来这一首。希望大家在感情路上都可以遇到对的人。那也希望大家在2024年平安幸福，最重要的是健康。带来这首《天地的心》，谢谢。以后想要结婚就可以入住南科，每一年都会办，对不对？我天的情，怕你我做人会约定，变成路途，这一段叫做人生。你陪我讲心情，你陪我做风凉，你陪我去探听幸福的原因。天经的话，听去我做人的情话，有会，全世界人等我就多。若曾亲像要听，定定不是的，电无脚踏实地，幸福才开花。我行行行过有影，你看看看过孤单，咱看看看过繁华，已经变成跳袂开的景影。我听你的心，你爱我这认真，两人为情受伤的过去，画出一张美的风景。我听你的心，你爱我这用心，所有爱不着人的残忍，拢是为着甲适合的人拖延。谢谢，再次给我们南科元气经理婚礼一个掌声，好吗？好，谢谢台下所有朋友，谢谢你们，待会结束可以去园区吃吃喝喝买买东西。我行行行过有影，你伴过孤单。已经变成跳袂开的景影，我听你的心，你爱我这认真，两人为情受伤的过去，画出一张美的风景。我听你的心，你爱我这用心，所有爱不着人的残忍。拢是为着甲适合的人拖延。原来上天的感情是好
春天，是因为酸酸才换来的坚强。我听你的入心，你爱我这认真，阮若为情伤伤的过去，画出一张美丽的风景。我听你的入心，你爱我这用心，所有爱不着人的残忍，拢是为着我适合的人大意。谢谢所有的朋友，祝大家平安健康，谢谢。掌声，谢谢徐富凯，谢谢富凯，最近他也推出了。